接下来呢，我要来讲的是有关这个 YouTube 下载没有版权的音乐。如果我们在这个 YouTube 上因为你常常假如用这个上课的时候，可能老师会做录影，你可能会先捉录，对不对？那你先捉录的时候啊，那可能后面有一点背景音，我是建议啦，不然太干了，因为同学如果只听到你在上课巴拉巴拉巴拉，那我觉得好像催眠，可能你背景再下载一个背景音，可能会比较好。那请你不要去下载什么歌曲那个是有版权的，所以我们呢来去这个 YouTube 呢去下载那个没有版权的背景音。好，首先呢你进来 YouTube 以后，你看一看，像我这里就有这个我给你网址它是非常特殊，可能有些人不知道这里这个音乐库没有版权的免费的背景下载，那超多的，真的超多的。OK， 来我贴给老师啦好 OK， 好，那你可以这样还有一个方法还有，那你如果忘记这个里面怎么办呢？忘记它里面怎么办？因为这个都是 YouTube 的音乐库超多的，真的超多的。好，那如果你忘记，那还有我们只要背景音的话，来有一方法，你进来你的 YouTube， 登录你的账号，请你在你的账号这个大头贴这边按一下，往下找有一个 YouTube 的工作室有一个 YouTube 的工作室记得吗？一个 YouTube 工作室。YouTube 工作室进来之后呢，好，请你进去左边这里往下滑一下，这边呢我们可以找到音效库，音效库也可以这样再一次你就进来 YouTube， 你的大头贴要登录了，大头贴这边按一下。往下找工作室，好，然后呢，左边呢这边有个音效库，好，音效库呢你就往下，很多嘛那你要先搜寻一下，好不好？我们按一下这个搜寻，好，那我们可能在上课嘛，上课的时候可能那个情境很重要，好，所以我们搜寻情境类别。上课总不能很愤怒吧，所以上课可以搜寻欢快的这个音乐或者是开心鼓舞人心的，这个都可以。好，那其他我觉得不适合啦，按套用。好，按套用之后呢，我们先听听看，好，好，你觉得还不错？我觉得第一个就还不错了，对不对？我想问一下老师，有听到我的声音吗？有听到这个音乐声音吗？不大。不大，对不对？好，没关系，因为我没有把它做分享，我没有分享，因为通常呢，我们要分享这种 YouTube 或是什么页面，有没有一定要按那个分享分页了那没关系，我重点是我要下载。OK， 好，如果你觉得呢，这个音乐还不错呢，那我往右边，这边就可以下载了。好，这边就可以下载。那下载下来要干嘛？下载下来，你等一下我们会慢慢讲。我们在做课程影片的录制的时候呢，那你就可以把它当成背景音。我有看过这样的这个报道，你去网络看就是说很多人喜欢去星巴克。那因为它后面有淡淡的背景音，反而呢那种叫做白噪音，白噪音呢反而能让呢你的工作更专心，好，或者让你的读书更专心，好，当然你不能一直跟着唱了那种白噪音就是说好像有听到又好像没听到，好像有一个音那一直重复，好，那也不会让你觉得很厌烦的那种，好，那我有看过这样的资料，就是说有一种叫阿法波，有一些音乐它还加了阿法波，就是增进你的记忆力，这个很厉害所以老师你在录课程的时候其实我真的比较建议老师自己录课程好，那我也给老师几个建议好不好？好比说你上3个班或4个班，你第一个班的确用直播的时候你录影，把那个影音录下来，然后呢有空编辑一下，好，加个音效，好，音乐在背景，好，没空就算了，好，如果有空的话加一下。第2个班开始，第3个班开始，就可以用播放的方式，然后你一边回答同学问题，比如说播到这，老师第1节这里讲有问题把它按暂停，老师再稍微分享一下说，那我第1节讲到这里是我要表达的是什么，那他其实还可以更深入做什么事情哪一个观念很重要其实这样子的话，学生也会蛮喜欢的。有个好处，老师不会一直讲，然后学生呢会觉得说，一堂课会有2个老师，这样还不错。一个老师就是说你第一次讲的内容，第二个老师就是你在课堂上回答同学的老师，这样子就很厉害。好，所以我觉得老师还是尽量用自己的
课程了哈，因为有时候用书商的课程真的是有时候学员就是觉得啊好像感觉不好他们会觉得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下载YouTube 没有版权的音乐。